一个男人未来是穷还是富，看这三点就够了。男人有没有未来是贫穷还是富裕，不仅与生活有关，和爱情有很大关系。男人有赚钱的本事，才能给予女人稳定的生活，才能更好的照顾家，照顾女人。其实一个男人未来是贫穷还是富裕，看这三点就够了。一，看他的朋友。看一个人以后的收入是多少，那就看看他的几个朋友加起来得到一个平均数就知道了。任何人和任何人的生活圈子都不一样，那你想想为什么会有孟母三迁？如果一个人一直和一个没有志向没有理想的人在一起，他的朋友都是这样的，那他怎么可能会有远大的理想呢？人类是在不断学习进步的，那当他学习的人首先就是那些朋友，潜移默化的就会一样，然后才是社会。一个人交什么样的朋友取决于他是什么样的人，如果他很优秀，那么只有优秀的人才愿意与他交往，如一个人不优秀，那么优秀的人才会和他交往吗？没有意义。二，看看他的风度。心眼小的男人干不成大事，有的男人一言不合就爆粗口，有的男人说气话来如沐春风，有的男人公交从来不让座，有的人却关爱孤寡老人，有的男人死不认错，有的男人主动揽责任，谁好谁不好自在人心。没有风度的男人不仅脾气大还很丑陋。三，看看他的女人。一个男人怎么样看他的女人就知道了。很多人都说男人最高品位就是他娶的女人，你娶了什么样的女人决定你将要过什么样的生活。一个贪图享乐奢侈无度的女人，就算男人有再多家产有再多财运也会被他败光。一个斤斤计较乱吃飞醋的女人，就算男人抱负再大，在他身边也会被琐事缠身难展宏图。娶一个好女人就能赋予一个男人一生的好幸福。